老小姐，孟霞公子告状了。你在怎讲？孟霞公子告状了。果然是把苍天问，把苍天问，苍天，
侧骨寒兮恼气少妇无结果终生含恨恨终生我与梦下成婚配岂不是单说了他的情趣下成婚配叫兄弟有何颜面见公亲千千难无我已经我无能何苦推他下火坑下火坑我不能连累他我不能连累他，我不能连累他呀！丑公说：“我相府在后半生，相府在后半生。”希望亲我凡事不佳为何亲苦熬苦等十八年不嫁梦下嫁何人既有双方不梦里又有余残作真凭立子西装立子言行风管下吹不浪人立子起床名正言顺风管下吹却不浪人小弟此番进京赶考得中头名状元若不亏姐姐抚养小弟成人拿来金儿用药姐姐亲上受小弟大力参拜不拜不拜快快起来快快起来姐姐小弟已长大成人我的婚姻大事还要姐姐替我做主丑公说过你长大之后就可择日完婚姐姐你答应了太好了姐姐答应了你我上前拜一个姐姐亲上受我俩大力参拜姐姐我和碧云情投意合早已定下百年之好我爹俩也同意我们的婚事请姐姐为我们举婚
鬼面前。秋梦、哦、金芳兮，原来是岁月尽，姐姐，你有什么委屈之事得小弟讲啊？是啊，姐姐，你有什么话你就讲吧。玉蟾，这是你沈家给我的订婚之物，愿我奉还。难怪当年三首将过，难道你真是我的过去了的就让他过去。还乡配良缘，你二人哪、啊、面貌相当多才郎
是金香烟。此人啊，挂心间。纵一世，我绝不会呀，把兄弟。福临门。
秀，眼长好，人长寿，玉山不老，子孙长流，恩恩爱爱到白头。